现在对阵 RNG 的话，小明呢是个非常老道的辅助吧，然后对阵他的话，我还是希望就是能在他身上多学习到一些就是辅助的那些运营怎么去做吧。然后对阵 Gala 加明的话，感觉我跟阿萨姆的话就是我们还是就是打好自己的吧，因为跟他们交手的话还是以学习的姿态去打吧。因为下一场对战老干爹就是比赛间隔也比较久吧，然后我们也可能需要注意好自己的状态，虽然对面是排名比较末尾的队伍，但是我们也不能掉以轻心。夏季赛这个常规赛的话，我觉得我的状态是一直由低往高的稳定的生长的吧，然后也希望在季后赛可以打得更好。刚才虽然说咱们聊到 RNG 是冲阵，但你看老干爹他也是冲的呀，嗯，他甚至包括 ADC 他也是冲的，因为尼拉这个都在冲，对，因为尼拉这个英雄用刚才 T 车马的话说，他小沙弥拉，对啊，他有这种属性在，甚至我感觉他跟沙弥拉比起来，他更具备这种，甚至有种伪前排的这种属性在，他比沙弥拉更有存活能力，他有那个武器的法击风暴嘛，就格挡那个，对，有格挡 W 技能。那你等于说在红色他二楼如果要抢他就直接拿上单，嗯，你想想他如果二楼拿上单的话，那 RNG 这边就这边必须要做出选择，那你选上单的话你就选不了泽利了，是吧，你选不了泽利加中单了。好的，让咱们共同进入到这场召唤师峡谷，这场一开始跟小虎开起了玩笑啊，亮了个白旗，但是对于蓝色方的 RNG 来讲不能掉以轻心，就像小虎在赛前采访时所说的一样，他们这场比赛必须力求2-0拿下老干爹，才能跻身常规赛的前二。哇，阿萨姆这边是直接疾跑加虚弱，是的，直接不带闪现了，是吧？是反正要冲，对吧？我也不要闪了，让咱们想起了曾经自己在召唤师峡谷还没升到12级的时候。对，就是没有那个时候没有技能，对，很难受，需要升一级解锁一个。召唤之技能还要被嘲讽，那个时候是的，30级那个时候感觉比较优越，对，30级有满符文啊。来吧，进入到召唤之峡谷这场关键是看一看啊，反手拿出的阿卡丽能不能成功的实现对格温的 counter。 本场 BO3 继续有 Rita 听车马和王多多为你带来直播评述。一开始野区 Phoenix 想学泽善，哇，进攻野区但是这被蹲到了，这感觉格温好伤啊，是换血很亏。当时大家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晒哥一开始格温入侵到上野区，直接让对手的这个打野前期非常的伤，各种骚扰，对，小泽派克先行出钩，哎，给了尼拉一个特写啊，很漂亮。感觉尼拉下路对线还是蛮强的，这个英雄啊，至少一级和派克两个人都会比较的强势嘛，而且一级过来卡了草丛的一个位置啊，而且金角今天看起来也很放松，是吧，是的，表情各种亮。这边中路小虎也是中路达到一个绝对的线权，是的，金角刚才用了一个 Q 一二连稳稳的晕住嘎啦，嘎啦也表示认可，是的，他这把选派克的话感觉的更多的还是配合队友吧，因为派克这英雄对线还是有那么点弱了。哦，中路直接过来，我闪现切，休技能二段也刮到了，小虎有点难走。有 Shadow 的飞哥拿到这波一血，刚才冰爪是被打断了。是的，而且这波兵线本身比较前推的一个位置，也不太好去交闪。是的，被狐狸抓到了一个机会。这边格温直接在塔下断线去了，因为他知道猴子往下刷了，这就考验呼吸哥的塔刀了，这就属于炼金打法，就别让我们跟炼金出事，对吧，对线的时候经常看到这种啊，这波感觉很果断，这波打的是真的很漂亮，闪现越过小兵贴脸清住，贴脸的这种魅惑确实比较难躲了，是，对，就很难反应，对，很难走位扭，尤其是刚才这个兵线的位置，小虎属于推不太能推得进去，拉又拉不回来，对，而且他一开始想通过冰爪去拉位置的，是的，狐狸也没给机会，下路一直在压线，小薇就在旁边，小薇这边也很稳，嗯，小 RNG 还是我感觉猴子加比女还是六级起节奏，因为没有六级之前这两个英雄联动性还是稍微有点差。
这边看到了一个沙斗同学的里程碑哦，嗯 ，LPL 的第一百场，正好是夏季赛常规赛的最后一场，也很有纪念意义。嗯，是的，所以看看 Shadow 这场比赛能不能面对强大的 RNG 有所表现。对，目前还行，目前反正已经一杠零了。派克位置很靠前，在压，小明反身直接一个勾墙。这场比赛，一直围绕着下路啊，又是一个续勾，但是泰坦的钩子优先级是很高的，率先出钩的情况下是可以把自己给拉过去，而且菲尼斯还没套了一手引燃，第一时间可能要被带走了。猴子拿到这个人头，但是紧接着呼吸哥也被飞哥带走，变成了呼吸哥之后 ，Shadow 变成一只阿卡丽，还在继续追小薇。又是一个 Q 技能，踩一下助攻，哇，又变成阿卡丽的 Shadow， 看一下 double Q， 好熟练啊，他这个变的阿卡丽。是的，在前期拿到了三颗人头的福耶哥，直接来一个 buff 加成一百场，嗯，而且大家都在上面去打架的情况下，那尼拉和派克就可以一直着把 RNG 的双人组压在塔下。两局在节奏方面其实是有一些类似的，老干那些早期的节奏其实都处理的不错。嗯，只不过这把从下路转到中野了，对，转到了上半区。这波没有六级，嗯，想帮忙破一下局，但是发现那个也很小心。对，嗯，主要是福利提前到六啊，哎呦，差一点点又是没获到。但小五这波也六了。哎，上路想杀啊，感觉单杀了呀，哇，刚好升级。两边交换大招，感觉这波不升级是有机会杀的，到斩杀线了其实。而且小明这个时候游走起来了，先踩住稳稳接上钩子，再接被动定上，金角身上被套的时候引燃，差一丝这个位置，最后嘎啦补上了输出。是的，已经能翻墙，再接闪现一个 Q 技能将其收掉。是的，那这边沙斗打龙打到一半也不敢打了。哇，又是在下路河道啊，所以小明其实这波游走很关键。嗯。就我觉得，RNG 他自己节奏把握点真的很好，嗯，就是只要是一些关键人物到了六级之后，有一点联动之后，他们就会在那个时间选择做事。对，就你看到前期冰女跟猴子没有一定等级之前的话，小明是直接一直把重心放在 Gala 身上，因为他知道那个时候去算去配合队友，伤害不够，要么、就是、性价比不高，对，性价比不高，对，就冰女一到六级直接就来了，是。而且每一次做出这种联动 RNG 基本上都能打出效果，就总是有收获感觉，对，效率很高。这样帮助 Gala 吃了个人头回来，就跟上局有点类似，都是老跟前期有一些节奏，但是很快 RNG 对吧，依靠一次下半区的联动又给打了回来。有些不同的是上一次主动做事的是小虎，而这次换到了小明。猴子这边马上也六了，猴子一旦到六的话，他们这个 RNG 的阵容就蛮舒服的了，对他们来说有一定的这个主动权。是的，是。但老哥爹现在就要跟着打野打了，嗯，他现在就是跟着破败之王打。是，这套阵容刚好是需要破败之王去打一个收割的。嗯，老哥爹就是玩定点秒杀，就我狐狸如果能清到一个人配合派克一套控制衔接，然后帮破败之王这边变魂，对，来打一个这种就定点秒杀。反倒是尼拉成为了一个开团点，对，他是把虚弱疾跑直接带上，是的，帮助队友当工具人了。而在峡谷前锋的争夺，发现有人了，这个位置不太敢定时间过去。这波猴子是六级的，嗯，而且先锋马上就要打掉了，要等一下利桑卓，等一下小火，但是老干爹打得很快，直接打掉下路，同时想对嘎啦动手，小明刚好不在旁边，差的稍微有点点远，又炮一颗，一个涌泉之恨瞬间斩掉。这波找了一波小明不在的机会，对，就是你拿这个等级的优势还是体现出来了呀。而且老干爹抓机会的这个能力也很强，很果断啊。上路直接开动，小乌就在后面，在那反向的溜一下，但是没有意到，对，抓了一点，被减速到过后，猴子的这个突进距离稍微就不太够了。对，甩头赶紧过来帮忙解一下围。看来老干爹这个下路双人组啊，尼拉的这个威慑力确实是在的，无论说上一局被搬还是一局选出拿的效果，到目前为止都非常不错。小薇
很想着找机会用一波自己的大招。这波杀到也不敢走，他怕这波对飞跃，因为 RG 确实会做出这种举动的。是的，就他们很会找这种机会。菲尼斯很谨慎的在塔下把这个塔补吃完，杀的回家直接神化了呀。他现在跟队友说跟着我打，对吧？是，就跟着我打这把，我这把收割。是的，确实他跟派克某种意义上是有一种联动的。嗯，因为后来之王就需要派克这种英雄补伤害嘛。对，需要跟队友配合进行快速的击杀。是的，就老干爹再次入野，这次瞄准的是小明，六级的小明还捏着自己的大招。快果实能走吗？这个位置点了也交闪，但小威这位置被留了一下。但是安琪自己的野区已经是被入的很痛苦了。嗯，对，杀手太肥了，对啊。而且下半区一直有线权，所以辅助这段时间也很自由。是，就感觉现在这野辅已经开始做事了，联动了，在安琪的野区已经玩起来了呀。对啊。就中期有人头机会的话就开始理财了呀，这派克就可以看到老干爹的视野非常的好。嗯，下半区的视野就基本上是猴子只能锁定在特定的位置。哦，金角今天的勾的准啊。啊，这是走位的小判断。毕竟我感觉你敢选这种派克呀，肯定是有自己的心得的。是，这英雄太不稳定了。而且猴子飞哥看一下，狐狸和飞哥都要慢慢过来了。嗯，飞哥在往下靠，不过这波小威也在下半区，反正就陪着 Gala 再把这波兵线吃掉。对，因为 Gala 闪现还差一点点赚好。是，其实玩得好的派克其实伤害也很高，只要你勾得准的话，嗯，就那一套技能配合重生是很痛的。是啊，安吉把兵线回退在猴子的掩护之下，但是其实老干爹已经双双回家了。峡谷之眼倒是还有一分钟的时间，得找机会，可能要放在下路了。对，下路主要毕竟现在也有优势。对，其实他先锋谁吃都无所谓，只要是放出来不被打掉就行了。对，因为本身弗耶哥最肥，他反正放出来自己能吃的。他这个阵容还是比较核心的。是的，因为老爹也是个多核阵容嘛。嗯，等你瞄准己方的第一条小龙，而安吉现在小龙肯定是这种资源争夺不了啊，还是得发育一下。米拉现在已经星十了，安吉现在想的就是把节奏放缓一点嘛，然后我这边等一下我猴子大招再去跟我的野辅联动。对，老干爹现在因为优势大呀，所以加速。下路这边来人了，安吉这边应该也有预警，我狐狸也在往下面去靠。冰女没有 TP 的，再往下赶，但是因为没有兵线啊，下路前锋撞出一头之后被清掉，也不好做进一步的进攻了。嗯，没有想强行动手，对，因为技能都是齐的。对，主要上半野区也刷了，这边沙德还是要回去发育一下。是，沙德回家出了一双水银鞋，这场觉得安吉的控制可能比较多，就破坏之王这个英雄出水银鞋，我感觉就很难死。因为他天赋也会点韧性嘛，啊，就特别难死这英雄。而且这场他要 C 的呀，充能完毕，首先保证自己的这个存活。他这把其实出水银鞋还蛮好的，他更多的是要去探信息的，因为他这个E技能导致他在一些小龙地形的时候会有一些优势嘛。嗯，就给队友找一点信息。是，他跟派克两个水两个，我来帮你说，两个水鬼。是的，都在现在可以提供不少的这个情报。而且这把其实 Shadow 对上路的保护也挺好的，经常没事就会上路走一走。哎，直接一个晕逼了一个进化，给大招之后狐狸是有大的能拉开。嗯，Fnatic 也徒步走往中路了。老干爹整体这场比赛节奏还是比较紧凑的。嗯，并且跟上一场不太一样，基本上老干爹这场你看他不怎么犯错，而且视野也比上一局做得好。嗯，是的，这把稳多了。而且正常上路对局来说的话，就 Breeze 的点燃一好，肯定对这个格温就是有想法的。但这把 Phoenix 也把握的挺好的吧。反观对于安吉来讲，打团的时候见分晓吧，因为毕竟狐狸、这个猴子和冰女是吧，这套组合打团的时候还没正式开始发挥呢。是的，
打团 RNG 还得冲。哦哟，你看小明来了，联动来了，联动来了，是的，想铺垫一下二先锋。但是趁着小明来之前，直接要过来了，没闪现的打着过去，快点伤害猴子，闪现给一棒子。哎，但是沙豆来了，来得及吗？小明也就在旁边哦。赛斗来的稍微有点点急，我有一个通关天梯，瞬间斩掉阿卡丽，变成阿卡丽过后，他有很强的追击能力。小薇没闪的，小薇也在旁边再一闪，这次轮到派克去斩了。对，这两个人轮番去斩啊，给队友发点钱。哎，本身福爷哥跟派克这个样子，包括他们这种技能的感觉，就有点相似性。是的，是，就好像是两个派克。对，就玩这个英雄，玩得起来真的很爽。是。嗯，游戏体验很好。这场比赛老干爹所有的线上 C 位全部甘当工具人，反倒是野辅拿了所有的人头。那这波对于二先锋的一个规划，老干爹是更胜一筹。对，现在感觉就是破坏王很肥，对 RNG 来说不是一个好事。嗯，你不好去处理他，如果你冰女大招啊什么给他的话，他大招拉开之后 RNG 会陷入一个有点技能真空期。对，技能真空期。对，这次是由 RNG 的一波先动手，第一时间没能等小明赶到，两个人便抢时间。但是随后啊，我们看到大面积的包过来之后啊，这波杀得好果断，硬流。对，而且队友坐在身后也不慌。他这个如果没有这么果断的话，感觉可能猴子有机会跑。是，阿金再次在野区，是的，冰打过来想去找阿萨姆，闪现接冻结，小明再接钩子，永双也接上，所有技能齐出，由泽利斩掉这个人头。但是落地老公连打的就是你的技能真空期啊，阿金这波可能没有那么的好接，小明赶紧先去拖一下钩子，勾一下金角，金角一个咕噜咕噜下水跑掉。能够看出来 RNG 在自己逆风的时候往往就是靠着野区找压视野，找机会啊。就他们每次劣势的时候，他们联动性就不会因为劣势导致不做，是反而会做得更紧凑。中路顶一下二先锋的一个进攻，先把兵线清掉。狐狸也一直在给压力啊。是的，小明和小薇是很想刚才在卡下去开盘的。这个卡有点难守了，要稍微往后撤一下。对，小龙也快刷了，感觉阿弟这个小龙不太好接。嗯，主要是视野太差了。是的，甚至叶在旁边还想找机会在侧边去切入。但是 RNG 这边应该也是知道的，所以人员都比较往上靠。对，呼吸哥好像是直接选择的不来吗？嗯，他有 TP。冷烈先压一波视野过后回撤到小龙处。应该是推上路，然后去放这个小龙吧。对，老干爹这场比赛的节奏打得很紧啊。是的，我觉得老干爹这把失误就是犯的很少，虽然说还是会有一些，但对面毕竟是 RNG 嘛。对，相比 RNG 来说，这条小龙确实得放，不好打，完全没有视野。如果再去打出一波团的话，这破坏之王真的没办法处理了就。而且你看老文爷知道阵容，他即使犯错，他毕竟这场他是个多核阵容，对，他甚至每个人都是核心啊，要杀的点太多，对，就是你每个人都得处理，他每个人都有输出，就还就更多的还是想，就比如说小明勾到一个配合冰女大招把他秒之后用冰的，对，点杀之后被动，其实两边都有点像，真的都有点像。嗯，对，都是要那种快速让对方减员，让自己的这个阵容能启动。但右边好的一点是他有格温，对吧，他可以帮助队友一些吃一些那种技能，是他有立场更扛得更久一些，而且对面感觉减员的手段更多。对，啊，瞬间减员的手段更多，两个大，而且派克有良好的保命能力。对，甚至他 AD 有那个 W 轻杀飞一样，他也有一定的抗伤害能力。是的，就 RNG 现在压力还是有点的，有不少的压力吧。嗯，现在毕竟经济差了个4000多。对，现在 Shadow 在 RNG 的野区肆意的驰骋，他现在这个装备太肥了，已经抵达12级，对，压对位2级啊。而且还有个派克，感觉在野区 RNG 的视野压力就太大了。对，这派遣刀一出，一个福爷哥的茫茫小土，再加上派克本身有很强的情报能力，再加上他这种排眼刀啊，这种道具
主要啊，主要这把还是个风龙地形，哎，就派克更喜欢这种地形了。是的，他就爱这种地形，仿佛穿上了武术鞋，就是武术鞋，是的。所以其实 RNG 这边是要做很多防守视野的，才能看到自家的野区有没有被入侵。对，来了，就可以看两边一直在对视野进行侦查。哎，直接勾金角，大招大血，这一波就是派克太贪排演到第二下了。对，第一下没派克，对，就贪排演到第二下，你一下只能打三格，显然刚好是个真远。蹲了一下之后，发现对面直接开了。是的，他这个对强迫症不太友好。嗯、哎，确实，就是我也强迫症，我这个我有的时候也舍不下。对，这个不会总感觉看那一格有点难受。没错。所以咱们 A 眼的时候还是要搭配比较好的走位才行。嗯，所以还是双人路吧，就碾一下 ADA 一下，嗯、这才叫双人路。是的，一个人还是有点危险的。想去找小明，大招减速，小明好难走、啊，闪现差一点，躲过了千载游夜，但是随即下一个破败王将，好像虽然说也没收到吧，狐狸捕捉了最后的伤害。这就是 RNG 现在的野区的状况，视野压力啊，对，压力太大了。小虎过来强行手，哎，双 C 强行手 ，TP 落地是阿卡丽，怎么能抓到 Shadow 呢？这波感觉溜得有点快，是有茫茫焦土的效果呀，是的，还有水银鞋，是不太好上。相比之下 ，RNG 这套强留人、强开团的阵容。反而有点被老干爹去拉扯了。嗯，这波应该就是碰到了，然后直接被强行打了，就追着打，就是想过来做一个视野，要不然、哦、没脾气。嗯，要不然大龙区域这个位置是下一波还是走不出去。对，他就想着过来偷放两个野。对，就是拿命做视野。是的，这个确实在拿命做视野。因为有的时候上路带完兵线的人会藏在这个草里面蹲，那你野区刷了就过来打你一套。下波小龙就感觉对于老干爹来说比较简单，就把视野做好，然后等 RNG 过来打就可以了。嗯、是的，同时提醒大家 ，KI 上校常规赛最后一次 KFC 周末拼了，今天带来的是黄金鸡块买一送一，大家赶紧戳图扫码领券吧。哎，充能完毕。下波感觉就看 RNG 上中野找机会了。嗯，就他们的进场啊很关键。小龙不到一分钟，中路这个兵线刚推完。不得不说，老文丽这场有想法呀、啊，他这个野辅这个选的，真的有想法。而且这三个人又过来抱团入侵了。他们这个视野真的，这把下半局给控死了。是啊，小威现在都不太敢往里走，但这个小龙是一直一个眼都没有。小五这波有 TP， 你看就这个走到你脸上，然后拍眼刀一下，一刀没了。啊、就选择放了应该。那小明直接回家了都，应该是个小龙是不好争的。对，这个确实太视野太黑了，主要天黑如画呀。而且你面对这种发育的福爷哥，第一时间如果你秒不掉他的话，就像提车马讲到的，你所有技能去给福爷哥，万一没秒掉，对，你就很吃亏了。因为你看 RNG 的阵容其实有点偏大招流的。嗯，首先中野这两个就大招流，中野辅吧，对，中野辅就是要一波配合打出效果。是的。他如果能杀完一个人之后触发冰雨被动，那地形上会有一点优势。是，然后泽利就可以开始输出了。主要还是感觉这个格温其实给 RNG 挺大烦恼的，这英雄打反手很强。嗯，他可以把你要进来的人就后面的人跟不上，是开个立场直接硬关 AOE。而且你看现在这视野压制的这么厉害，导致你看 RNG 明明他们是猴子加上冰女这种强开团组合，对，反而现在他们不敢在野区找目标了。是的，因为视野被压太厉害了，你不知道会不会突然被狐狸E一下，怎么派克勾一下。是，大家不妨看看小地图，从上半野区一直滋溜到下半野区这一条纵线全是老干爹的眼，全是老干爹的眼。是的，RNG这总算是把兵中线给运了过来，对，赶紧往河道外面做作野。是的，但老干爹已经转战上半区了，因为下条小龙四分钟呢。对，这边 RNG 闪现都转好了，其实这波是有机会找机会的。嗯，想去开一波的，但是你看现在这个老干爹的这个野辅开始发挥他们非常令人讨厌的属性，太油了，就是在你旁边油。哎，你来开我呀！你来开我呀！
而且这波为了守上路的这个二塔小虎也是把 TP 直接交了，是没有办法，边带的压力也很大。刚才叶也很细节啊，永双破女妖，然后再接这个魅惑。嗯，对，他这个狐狸抢的目前到现在还是蛮有价值的。嗯，就是感觉他的狐狸熟练度蛮高的。那感觉这条小龙的话 ，RNG 肯定要来打了呀。又是金角啊！每次你看玉人，他只要不是被泰坦这种英雄先手到，就还 OK。主要现在很尴尬的一点，对 RNG 就是 Gala 的装备。就小龙的时候肯定出不了三件套，因为无尽太贵了。是，我老干爹这边就无所谓啊，对吧？我反正这些装备该有的都有了，我格温也有两件了。所以我觉得就像刚才咱们聊到的，就是对于 RNG 来讲，团战想打赢，必须他们由他们开先手，先打出点杀。是的，先让老干爹这里减员。他一旦被格温占住位置，其他人你是都不好开的，你不可能去开一个格温。是，在他有立场的情况下。而且这把他很稳，他出了个女妖。女妖，他本身就有 W 情况下，他第二天顶女妖出来，甘当工具人啊。这场他很清楚，对那两个收割位，一个弗耶哥，一个派克。嗯。其他人帮兄弟们去扛伤害，去打伤害就够了。是。是吧？看一下呼吸哥等我进场能不能，就是给 RNG 这样创造一点收割的机会吧。嗯。他的把卡莉，团战也是要看他的。但现在安吉面对的最大的问题还是视野问题。嗯，先手阵容如果视野被压制，看不清敌方的整体站位的话，是不好进场的。嗯，对。而且下一条小龙，其实老干爹是可以用大龙去做拉扯的。是的，继续可以逼你在河道没有视野的地方交火。对，就老干爹选择太多了，主动权吧。哎，这边已经在给大龙视野压力了。小虎过来探一下，哇！不得不说啊，这个老干爹这个野辅，在视野方面这种情报能力，双胞胎太强了，他们两个就如影随形。是的。哎，这边叶还要过来偷一下嘎啦的红，而且嘎啦可能要被包了。这个位置赶紧溜，嗯，红是打不了了，有点难受。是。而且安吉面对你这种野区的两个鬼影吧。没有办法，对，我甚至看都看不到你。就是 RNG 这种有点在他不确定能把你击杀的情况下，他是不敢随便把关键技能给你的这种什么开，这个血港鬼影啊，对，派克啊，包括这个沙豆啊，不敢给。是的，就如果给了杀不死打他就没得打。嗯，而且边路格温也很知道，就是中期正面哪怕队友做不到事情，我边路出个女妖，对吧？你也很难抓死我。对，嘎啦三件套了，这么贵都能补出来。那团战看嘎啦了呀，那看那这波可以看一下了，期待一下了。我以为他钱不够，但没想到这把发育应该是还是发育蛮好的。嗯，一直在疯狂的吃兵线，小龙三十秒不到就要刷了，中路兵线先推一下。而且格温直接踢正面，下一道被开了，金身去躲一下，但是几个人在压他，永双压到起身。双方要拉开，旁边的呼吸哥在埋伏在草丛，有一个红色的眼睛可以看到他。双方要抢一下河道的位置，狐狸的魅惑也空了，泽利还在尝试用墙体不停的消耗。对 ，RNG 这边想去找 Felix， 这波给机会了，因为大起来，猴子大闹天空转起来，泽利收割这个人头 ，W 减速到 Shadow， 小龙这个人刷新 ，RNG 不太好去做追击，可以先去收拾小龙。可以再打小龙了，这不？哇，菲利斯这波给机会了呀！对，是的，卡在河道这个位置，来回走位，结果被开到了。就只有一种情况下会被开，但他就偏偏是这一种，是啊，就是在队友不在你旁边的情况下，对吧？仗着自己有 W 有女妖，结果还是被开了。是的，主要是你队友离你太远了，如果是队友在你身边 ，RNG 是不会这样动的。对，因为格温其实只要在正面就好了。对，他在正面的话就不可能这样开你的。但是这一波老干爹的人员其实在上半野区，想去找小明，小明这样被套了一种虚弱，但是一个勾塔墩子走掉，反倒是杀到晕了一下，大招过后叫闪现走掉，旁边阿瑟姆有点点落单，但是他好能扛。这个尼拉他在战场中心还在扛，两个人去切他，总算猴子将其切死，但是嘎啦也随之倒地，两边都没有 ADC 的情况下，还是红色方的多核阵容更具优势。哇，他孙武拉开还想再打，我有阿卡丽操作了起来，在侠阵当中他开出了金身，队友去掩护他，但是被涌泉这个直接斩掉了，二连斩金角，哇，打成了 RNG 的团灭。老干爹下路
这团战发挥有点好啊，我只能说这个英雄的精髓选出来了。是的，就作用打出来了，这波尼拉太帅了，这波尼拉像个战神，就这个时候我都以为老干爹打输了，哇，结果这个神恩激荡拉三个，这波太帅了，直接跟你贴身近战，是的，还很能扛。他这个英雄感觉有点多个英雄的结合体啊。是的，是皎月，对，皎月加夏米拉发条，加个小发条，是的，可以。有没有一种可能，他是三个设计师一起设计的？主要是这个后排第一时间的视野都被 Shadow 给吸引了。是的。其实这个弗雷格如果秒掉的话，其实是有机会燃指大龙的。哎，这金角不光 Q 的准，斩的也准啊，对吧？金角这个派克是啊，这一场就是他跟弗雷格两个人的舞台啊。现在嘎拉泽利第四件顶了个水银饰带出来，可能感觉压力有点大。嗯，后面团战感觉容错率会越来越低啊。主要是他出水银的话。有点缺伤害，而且其实怎么说呢，就是老干爹这里的也没有那种特别无解的那种控制，顶个水银饰带会不会有点太拖了，有点太稳了，有点太稳了，对，他可能觉得这把毕竟对这把对 RNG 来说很关键嘛，是，就可能想的偏稳一点也没什么问题，也很清楚自己是 RNG 里面就是需要他去 C， 对自己可能不能死，对，团战里面太吃他的输出和收割了。但这个时候红色方老干爹依旧给予了 RNG 很大的视野压力，补一补眼，先把中路的兵线带出去， Fnx 也直接来正面了，这个瞎子这里就好流氓啊，这个茫茫焦土一开实在是就没办法拿你 RNG 头皮都发麻，对，然后还有一个排眼刀的派克，对，刚做完眼就被排，就感觉老干爹的两兄弟分工很明确，哎、啊，我去前面对吧，给你打掩护啊！我去前面探探路，你负责后勤啊，是你负责后勤，这个眼什么的你来拍对吧？可以，后勤项目，然后他是前线冲锋，可以。两兄弟分工明确，那现在下头连复活甲也有了，虎奇哥这边也有帽子了。其实装备来说，感觉真的没有落后太多，其实。主要就是视野。嗯，主要还是视野。火花准备就绪。视野上。就感觉 RNG 的眼睛都不太够啊，容错率吧，就 RNG 容错率太低了，现在就万一勾到什么开到人没打死，就可能团战不好打，必须开一波非常好的团啊。这老干爹也很懂啊，就直接什么我春哥什么补起来对吧，秒表我做起来，主要是要解决的点太多了， Shadow 这个位置秒不掉，然后再加上尼拉和就下路双人线的收割能力也很强，是的，是，就 RNG 有点难受，就是老干爹这边只要第一波不被你秒杀的话，后续多大能力有点让 RNG 难受，而且你看本身双方在争夺上半区视野，老干爹一直是没有给 RNG 机会，然后看着小龙快刷新了再转到下半区，然后 RNG 下半区又黑了，这游击战真的是，对，游击战 RNG 现在就是被老干爹这种视野牵制的太痛苦了，就有点难受吧，兵线上又不太好推过去，老干爹现在又屯聚在 RNG 的下半野区，并且这是老干爹的风龙魂之战啊，是的，小薇一直在，你说这种灵活的阵容如果再让他拿到风龙龙魂，那不是起飞了， RNG 下半区主要是完全没有视野，对呀、啊、哎，但金角探草式的一勾，他还在跟你皮，阿卡丽这段时间还没有到正面哦，两边还在拉扯，想强行开小虎，但是女妖被破掉了，小虎第一时间冰爪过去，被迫大招给自己，同时旁边金角哎呦吃一个钩子，小虎金身开出来，第一时间拖了很多的伤害，菲利斯第一时间被秒掉了，但是派克可能会造成一波连斩，安迪还在了往后去拉扯一波，你拿大招，派克第一斩没斩住，斩空的第二斩斩出来，斩的拉卡利，派克又蓄了一波钩子，勾出来一个小明，派克再去斩掉，这可能是金角的舞台，他斩了嘎啦没斩掉，金身用一技能嘎啦可以输出，嘎啦打出一个收割，再打一个终结人头双。终结祖安花火，我的天哪，这个嘎啦太帅了，这波感觉这波两边操作真的拉满了都，哇哇，不是这个泽利这波团有点溃败了，正面是的，不是这泽利真没了，经常的先手兄弟接连倒下，我感觉当时派克是不是斩到那个盾弓上面了，对，他没有斩死，差一点伤害，真的就差一点，
但只剩下 AD 和中单没办法去打大龙，先把这个小龙收下再说。而且这么激情的团战居然还激活了 RNG 一个成就13000的总击杀我们恭喜 RNG 啊，是13000的总击杀，达到了一个里程碑，是的 LPL 的第一名。虽然说这场比赛对于 RNG 来讲说恭喜还言之尚早。格温怎么死的我都没注意，格温第一时间死了，看一下 他第一个被秒了。哦，格温没开立场吧？他是进来他开立场开晚了。对，第二时间他等于说第一时间开立场的话，这波还不好说。哎，而且打起来了，我们看左下角猴子已经大闹天宫转起来了，但是被清到，猴子可能第一时间被秒了，派克斩了进去，旁边Felix 扛了很多的伤害，这个时候立场开的总算是很到位的。小虎永霜定了三个大招给自己占空了，小虎这波拖了时间很久，到了泽利的收割时间吗？格拉这波守住位置还非常不错，先瞄准一个 Felix， 他先出了一波前排，格拉还在拉扯，但是派克直接斩空了一波三杀，这个血钢盔他斩了起来，格拉身上被套了一手虚弱，找了一波闪现，他还在拉扯，斩空了，斩到第一条命，格拉的复活甲掉了出来，四个人再加上的起身，永霜定住已经的一拉不开了，有 Felix 打出团灭。这波团有好像一波了呀，感觉打完有点危险。看一下小威复活是16秒，但双气复活的时间有点久。是的，老哥在这边是想一波的，看在打信号一次。有点机会啊，但是猴子出了个春哥，能拖住吗？小威，小威率先复活，有春哥的，有闪现了，能不能先闪现把金角给拍掉？小薇没办法被惊到了，打出第一条命，但是尼拉被塔给打死了，三个人全是残血了。小薇收到派克出来再守，两个人疯狂的 A 还在 A， 菲利斯走 A， 我的天哪，他击碎了 RNG 的复活甲，恭喜老干爹，我们恭喜老干爹。面对强敌 RNG， 他们全力以赴。这场比赛老干爹打的确实挺精彩的。